好，这一讲呢，我们来讲开局原理。国际象棋的开局呢，从这个原始位置开始呢，到这个就是这个王呢去向的基本明朗，车呢就是最难出动这个子力车呢，已经出动为这个标志，大概呢在10到15步左右。那么在19世纪以前呢，棋手从第一步呢就开始计划攻王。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随着这个实战的这个演练和这个理论研究的深入发展吧，棋手逐渐意识到，就是说攻王呢是根本的目标，但不是首选目标。那么现在从这个19世纪70年代开始呢，现代的开局原理呢，就是建立了。那么现在的这个开局原理呢，它服从于这个国际象棋的这个战略战术的一般的这个指导原则，也就是宾子协调的这个原理。那么这个宾子协调的原理，首先的呢，在开局中表现出来呢，就是要争夺中心和尽快出子。那么现在这个在棋盘中呢，我们现在来理解一下中心的概念。为了这个更好的了解中心呢，我现在有必要呢把这个棋盘呢重新熟悉一下，让大家中心的概念是什么呢？在比较早的时候呢，对中心的理解呢是第4、第4、E4、E5、D5这4个格。那么现代的概念呢，就把它扩展了，从这个 F3、C3、C6 到 F6， 这个区域呢叫做扩展的中心这样理解起来呢更全面一些。为了便于理解呢，我们现在来看两个棋子我们看这个四对棋子，同样的这个棋子的这个效能呢，在这里呢就不尽相同。这个马呢，我们先看白方，马在这里呢只能控制2个棋子2个格，而这个象呢只能走到7个格，而相反的呢，这个象呢它能走到13个格这个马呢它能走到马在中心呢，它能走到8个地方。那么简单的计算就告诉我们呢，一眼就能看出哪个子力的价值大。另外呢，就是我们这个子力呢，从这个一翼呢调往另一翼我们现在把这个局面呢，就是等分为4，就是两半。以后的这一半呢，到这个区域呢，整个这条区域呢叫后翼，因为这个后呢在地线站着这面叫后翼。以王占据的这条线呢，翼线双方的王在翼线站着，叫王翼。那么国际象棋呢，就是以后翼、王翼、中心这3个区域来组成。那么就是说，这个子力呢，在中心的这个位置呢，站在中心呢，它从一翼呢往另一翼调动呢，在中心的位置是最快的所以说占领中心呢，是这个很重要的一点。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些这个具体的例子看一些具体的例子。好，这个局面呢是这个前世界冠军鲍特维尼克执黑棋走成的。那么在这个局面中呢，通过这个局面呢，我们就认识到，忽略了对中心的争夺将会造成怎样的后果。现在呢，一眼看去呢，黑棋的子力呢全部在中心，而白棋的子力压缩在底线。虽然这个兵力是相等的，但是由于位置的不同呢，由于这个白棋呢忽略了对中心的争夺，现在黑棋呢已经握有了很大的优势，因为黑棋的子力呢可以这个从无论在后翼对王翼呢，都有很大的这种牵制作用。现在我们看一看这个对局是怎么样发展的现在白棋呢已经没有满意的这种方案了呢，来这个使子力协调它就往前推进。敞开，企图给这个线打开这个局无法通投。
我们看到这些子力走的时候毫无章法，只能是在这儿我们叫对付啊，只能对付，因为他呢已经开局呢已经忽略对中心的争夺，黑方的子力已经全部控制了所有的点和线，非常困难现在境地啊，这样现在就很多威胁。那么这个马既可以往这边，有时候甚至还可以往这边啊。威胁吃车。8。我们看到这个车呢，骑呢对着后翼又对着王翼啊，对着王翼。所以这个现在这个车已经压入二线，车进入这个次底，我们就要进入这个二线次底线，这种威胁是巨大的啊，它可以横扫啊，车在二线可以横扫。现在战术组合开始了，所以说这个子力位置呢，一旦到了强点呢，这种弃子呢，就是特别自然啊，就跟这个婴儿的微笑一样，特别自然啊。现在呢，黑棋威胁到第5，将杀这个白王。白棋眼睁睁的看着这个黑棋将杀。那么白棋呢是怎么走成这么糟糕的局面啊？我们看一下，就是白棋呢在布局的时候呢，忽略了对中心的争夺。这一盘棋呢，是这样走的，这个执黑棋的一方呢是这个前世界冠军鲍特维尼克啊，前苏联的第1个世界冠军。这个布局呢叫尼姆错维奇，也就是争夺1/4格争夺中心的这么一种布局。我们看到双方的棋子尽量都是要控制中心区域啊。现在这个棋呢，黑棋顶住，不让白棋形成这样的这种中心啊，顶住。这个算一步棋，王车一位，一步棋。这个过门好啊。现在双方的走法呢都比较正常，都是力争呢对中心区域呢进行控制。但是现在呢，白棋担心这里面有一些威胁，所以他补了一下这个门我们叫，但是事后分析呢，似乎应该用象呢占领这个格，这样的这个棋接近军事这样再走就不合适了，因为吃完以后他把这个兵吃的，这样没有闪将。现在呢，这棋呢，这个象的出路呢就有点问题了，而这个象呢，它呢可以通过象1/6后地7这样穿出来啊。白棋呢继续对中心施加压力。这样呢，沿着1线那个发挥威力，实际上呢就增加了对中心的影响白棋这2步棋有点问题我看呢可能是应该进象再进后把这个象出来，减低这个子力对王翼阵地的压力。那么他这2步棋走的似是而非没有解决这个象的出路问题。所以说在国际象棋的这个棋战过程中呢，协调子力是很重要的。那么这个象由于这个出路不佳，那么这2个车的这个开动呢就很是问题，因为它2个车呢不联络呢，对整盘棋呢就是说造成了一种子力不协调的一种局面。那么现在呢，
黑棋看的似乎走的很有道理，但是这个棋呢，实际上是慢慢的呢就陷入一种退势，主要是这个象呢，主要这种象没有发动起来。现在黑棋计划很明确，准备这样呢，就逐步的控制了这个据点，而这条车呢，这个马的位置呢，又使这个白车呢无法在这条翼线上呢跟它抵消它的压力，所以现在黑棋的压力呢在逐步增加。这个兵要前进的话，这个马呢又通过这个格呢侵入到这样，所以这个根本原因呢就是说，这个虽然这个白棋也明白了中心的这个道理，争夺中心的道理，但是他由于他的手段不行，就是他的这个手段落后呢，所以他这个局面呢现在就已经处于下风了啊。这个棋呢，就是说是一种削弱，但是呢，我想因为这个执白棋的这一方这个棋手呢也是一个特级大师，但是他觉得这个再坚持下去呢，要逐步的陷入这种困境，所以他想通过进攻呢来减轻这种压力，但是这样呢越陷越深，因为这个局面呢造成了E4格、E3格这种永久的削弱啊，就是说在这条翼线上呢非常的这个软弱，在国际象棋中呢这个阵地中的这种弱点呢，通常呢要造成一种就是说失败的一种可能啊。现在白棋走这个 F4，他担心他这个棋象啊，担心因为这个象的压力非常大，他仔细在后翼这面这个阵地他已经无法防御，如果前面他要这样的话把这个象减轻了，那么我想他就不会有这种顾虑了。但是他这个棋呢走的似是而非，我们讲看起来呢好像有道理，但是他由于没有连成一个整体，所以他这个棋呢就是走的这个现在就已经感觉到危险了，所以他呢虽然暂时阻挡住这个兵的这种弃子的这种威胁，但是他现在呢严重的削弱了翼线啊。好棋，这样呢把这个象兑换掉呢，这个侵入的格呢，我们讲呢在兵链旁边这个象呢，一般来讲呢是一个好象啊，就是一个活跃的象，而跟这个兵的相同的这种颜色这个象呢，被这个兵阻挡住呢，这个象呢就比较的就是个比较劣的象，比较差的象。那么现在这个格呢对到这个象呢非常合适，因为随着这种E4格被交换呢，车呢就逐渐的侵入，那么卡入到这种据点以后呢，一个是可以在这个这条线上加强，另一个呢就直接威胁到相近的这些弱兵啊。所以现在这个棋呢优势在逐步的增大啊。现在这个对到这个象呢，黑棋攻入敌阵的这种可能性呢就越来越大了啊。那么这种棋呢，这个棋的这个之所以这个白棋呢走成这样一种消极的局面，本身它一切看都是先走，但是由于它这个忽略了对这个中心的争夺啊，或者说是它这个手段比较差，所以呢它这个棋呢就一步一步的这个陷入这个败势啊。像意思也可以对象，但是这一步棋呢让这个更难受，因为你要随着你对象呢，它甚至可以兵考虑吃或者马如果你要吃，它可能兵吃，这个马呢甚至有可能将来占住这个格，也很厉害。好，现在这个白棋呢进兵，因为这个白棋现在就觉得非常困难，他想通过这个赶一下马呢，如果这个马要是到别的地方呢，如果先到这儿，他也许这个就是说可以怎么样，这样也很困难啊。但现在这个黑棋呢先吃掉，交换掉这样，这个从这个专业的角度来看一下，这个马呢侵入 C4格，这就已经是非常困难了马进入这个点，马G3这步棋是一步妙招，威胁吃兵威胁吃兵。现在如果你要是这样可以，似乎看的好像可以吃一兵，但是这样呢
蹬双，他必须接手，否则这个马要换车。黑棋虽然少一兵，弃去一兵，但是这个棋呢已经形成了决定性的压力，这个车再过来，那么这种削弱呢是不可抵御的，这种子力的攻势呢是无法抵挡。也就是说，在这个优势的一方呢，经常通过需要各种手段来实施自己的优势啊。比如说刚才这个手段就是通过弃兵呢来这个强化这个优势，因为这个子力的位置呢已经得到了加强和这个，另外呢子力到了一定的这个强点以后呢，它就有后续的这种进攻手段。所以呢，白棋不敢吃兵。这个白棋呢，这个走法就是我们感觉就是非常消极的，那也没办法，他就只能这样啊。这样他想动这个马，但是这样呢，黑棋呢，我们看到在这个局面中呢，有一些棋手呢。尤其是初学者，在这种局面中呢，经常要想怎么样去有强制的手段去把它突破。但实际上呢，在这种局面中呢，我们完全可以走一些比如说这些不是很压得很紧的棋，比如说威胁要这样换马呀，要进来呀等等，等待一下，让对方行动，选择一下，那么这样相对来讲轻松一些。比如这样，现在白棋觉得很难行动，如果马要动，这个兵要丢；如果车要动，这个兵要丢。他没有办法，他就这样就趁虚而入啊，这样趁虚而入。这样我们也看到了这种技巧啊，这种就是行棋的技巧。那么这个象呢占据了有利的格，这个象通过这样啊，非常想监视住对方的阵地。这个马去退以后，刚才是2个点守，现在侵入。这样呢，就是车呢就要卡入这个地方呢，这样这就黑棋呢完全控制了中心啊。要到这儿，很令人烦恼啊！这一攻，这就吃兵，他守的车进来，挡不住了。让他把这个中心兵去掉，顶住这个兵的前进。这样这个子力完全进入中心和控制中心，他的子力全在底线。这个局面呢，也就是我在起始的时候摆的这个局面。那么现在呢，黑棋呢完全的控制了局面啊，这个所有的子力都在桥头堡，都在中心。那么余下的我就不摆了，因为我摆过了啊。现在呢，我们再来看另一个局例，是这样走的。执白棋的一方呢，是苏联的一个叫斯托尔伯克的棋手，黑棋的一个执黑棋的一个棋手呢，是苏联的这个前苏联的一个第1个世界冠军鲍特维尼克啊。我们看到这个白棋下棋很消极，他的子力呢全在3线，对这个中心的这个黑棋呢，相反的呢，把兵呢抬在这个就这个5线上啊，形成了很大的空间啊，所以这个中心的一种概念就是说，兵呢尽可能呢要占领中心啊，占领中心，尤其是这3个据点啊，这3个 C D E， 如果要是形成这样的一种规模呢，那么就有相当大的空间啊。这一步棋就是下得很糟糕。如果这个棋要是把它马打掉，就是让它形成一种叠兵的兵形呢，完了在
在顶住或者去进攻这个 C 兵，那么这个棋呢还比较的合乎逻辑。虽然这个棋呢，白棋已经是忽略了对中心的争夺，那么这个棋进而复退呢，这是这个子力呢，这又是违背了另一个开局原则，就是说在开局的时候呢，一个子呢尽量呢不要重复的走啊，除非有特殊的目的。而现在这个棋呢，白棋毫无道理的把这个象呢，就是从这个地方呢又撤回来，那么就是进而复退，这样呢，这个棋呢，黑棋呢，就取得了很大的这个实力，也就是说空间优势啊。这三个兵呢，这种兵型叫古典兵型，给这个黑棋的这个为以后在中局的这种就是这个子力的调动呢，创造了很好的一种这个前提。所以这种像这种类型的这种兵型呢，压制住对方呢，就是有一种空间优势啊。空间优势呢，在国际象棋中呢，是一种比较这个重要的一种，就是一种取得优势的一种先决条件。因为这个有空间的这一方呢，调动子力呢，它是非常的自如，可以从一翼调到另一翼，子力呢可以就是说不受阻碍的前进。而这个有了空间一方呢，相反的那就压制住对方。你看这个现在白棋被压缩在底线，它这个子力调动呢就非常的拘谨啊，它调动的这种余地就非常小啊，而相反这个黑棋的可能性呢就非常大，而且它这个兵呢在前面呢，它时刻有前进的可能啊，实现前进的这种，所以说空间优势呢是一种比较具体的一种内容。现在呢，这个黑棋呢，按照这种开局原则行事，那么就是说，有了这种中心呢，去巩固它，利用子力呢，把子力呢巩固好这个中心，那么它的优势呢，自然而然就来了啊。因为黑棋就是缺乏空间这一方呢，必定呢，他要去去拓展自己的子力的这个活动空间，他不可能一步一步的等着去对方就是开过来。所以说，在这个局面中呢，这个象呢，我们看到就是进而复退，而且这个子力白棋呢，缺乏一个明确的对抗黑棋这个中心这个空间优势的这么一种计划，所以它这个棋呢，注定陷于一种消极的一种被动的状态之中啊。那么黑棋呢，继续呢把这个中心加固啊，子力协调，因为在国际象棋中呢，重要的一方就是说，这个线路呢不是一下子开放的，它是经过长期的计划和准备。现在我们看到这个黑棋呢，虽然有空间优势呢，但是它现在还没有一条明确的线路，那么它只能在巩固好自己的子力的这种同时呢，根据对方这种行动来具体的是开这一条线，开或者那一条线，或者在哪个区域行动。那么有了空间优势这一方呢，它可以后翼或者王翼啊，根据对手的行动来采取行动啊。现在这个开局呢结束了，由于白方没有这个明确的计划对抗这个黑棋的中心呢，现在黑方呢用兵力呢占领了中心。现在这个白棋这个空间子力狭小啊，狭小这个棋呢，就是一步一步的陷入被动。所以呢，这个局面呢，最后呢，就走成了这个刚才那个局面啊，刚才那个局面，刚才那个起始的局面。刚才呢，我们那个通过两个例子来了解了一下争夺中心的这个重要性。那么我们现在来讲一个开局的另外一个重要的原则，就是尽快的出子啊。在国际象棋这个开局的这个原理中呢，出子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那么在出子的过程中呢，有一些具体的这个规律吧，就是说它是这样的，就是说要尽量的先出亲子，后出重子啊。对于初学者来讲呢，首先呢要把这个亲子出动，把王呢到安全的地位啊，
把王躲在安全的地位。之后呢，再根据这个自己的这个部署呢，再考虑这个车啊，还有其他，比如说这边这个后羿这个子力还没有发挥啊，要把它这样啊出去。之后呢，再考虑这个重子的这个行动。如果这个后呢，一般来讲呢，这个因为这个车呢很难出动，一下他要在开局的时候呢，他一下也出不来。但是这个后呢，经常呢就有可能这个出动。但是一般来讲呢，这个后呢不要轻易的定位，因为这个后的过早出动呢，影响了其他棋子的这种出动，那么就损坏了棋子之间的这个协调的配合。有很多这个例子呢，就说明了阐述了这一个问题啊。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就是一个这个例子呢是一个现代大师的对局。我们看一下这个黑棋呢不遵守这个执黑的这一方这个棋手不遵守这个开局原则呢，遭受到这个怎么样的重创啊？遭到惩罚。这是西西里中间的一个变化，西西里防御中间的一个变化。这一切很正常啊，双方都在争夺中心。现在呢，黑棋受这个假象所迷惑啊，他不是说正常的这样出子，而是他看到了便宜，捉双，看这个棋这个后过早出动，违背了开局的原则。这样的这棋呢，他这个后呢，虽然吃了一个兵，但是他这棋呢是不可取的，这样影响了子力的出动。而现在白棋呢已经发动好了这个，把这个王已经移到安全的地带啊，这个车这个后马都要进行协同的配合了啊，这个兵的压力也是很大，他要继续吃，因为如果不吃的话，他这个马跳进来，等等，威胁非常大。你看这个后被赶得到处跑啊，这个车与马通过攻击呢，占据了非常有利的地位啊。这样呢，就是说这种伴随着这个子力再出动呢，就有很多的配合。又去吃一个兵，这步其实更错了。这样呢，吃完兵以后，这个给白棋这个子力呢，这样开放了两条线，白棋这个又是一步先手啊，先手赶后。现在这个后呢，满盘乱走，整个这个棋呢，虽然吃两个兵，他所有的棋子都没有动，就只动了一个后。而现在白棋呢，马上就要到这个 C 线来抓这个后。所有的子力都开动，那么这个棋已经无法防御了啊，无法防御了。现在马上这些这个是必然的啊，这个所有的子力一旦发动，对方的子力在底线，这个弃子是必然的，因为这个子力非常的协调，这种攻击性已经是不可阻挡的啊，非常自然了。如果马一骑这个象出不来，那么这样恐怕就已经无法挡，因为你吃一吃，在下步马要跳这儿，将等等，所以他只能垫象。第五啊，这种妙手都很自然，不能吃了以后抽后啊，要抽后那大了，简直是防不胜防啊。需要底线，只能认输，我回去将杀啊。所以说这个棋呢，这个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就是说黑后呢，不遵循这个黑方呢，执黑方这一方棋手呢，不遵循这个开局原则，他这个后呢，过早的出动，轻率的出动，让白棋呢就是在白棋的这种协调进攻下呢，这个失败是这个很自然的啊。好，我们现在再来举一个例子，来看一看这个也是这个后轻率的出动啊，这个造成的这种被动。这个叫王毅骑兵布局啊，王毅骑兵。
现在黑后，这个就是这步棋不好，正确的呢应该进宾，这是研究过的。现在这个后呢，现在这个后就没有什么好的地方去啊，没有好的地方去。现在这个后呢已经动了3步，现在马上这个要进攻这个后还得跑。这个白棋呢在进攻后的同时呢，这个子力就发动了，它这个后呢来回动呢并没有具体的目标，而这个底下这子力呢都没有开动，这是显而易见的这个出子落后。这种出子落后呢是非常危险的，几乎可以说就是很快就要失败啊。他不愿意让他这个马蹬，但是现在这儿还有威胁，还有威胁。威胁到这儿，那么这步棋更不好。挑马才好一点啊。这样呢，准备这个把这长一位以后，这象这个所有的子力都蓄势待发。现在这个黑棋呢，你看这个只动了一个后和一个象，而白棋呢，所有的子力呢都要马上就要进入这个战场了。现在这一棋黑棋已经非常困难了。现在黑棋企图溜掉，但是现在白棋已经掌握了这个决定性的打击力量啊！起兵，攻后。不能吃，这样吃过来，只能。我们看到这个白棋呢下得非常机敏，利用他这个没有这个王呢来不及向安全的地方逃窜的时候呢，紧紧的追逼他。现在呢就要威胁吃象和这个吃兵，他现在不能换位，因为他现在丢了象。那么他现在呢再回去呢出子就更落后了，比如说一过车这样，这条中线呢就无法阻挡，所以他只能这样。这样暂时呢还防御住了这个威胁，但是现在依然无法解决，这个王还是逃不过去，因为他正在吃了他这个王，叫吃王他也不能移位啊，正在叫吃他也不能移位，正在将军的时候他跑过来，下一步就被将死王再进去就被将死。下面呢，我们再讲一下这个国际象棋开局原理中另一条这个重要的原则，就是要宾子协调作战。所谓宾子协调作战呢，就是要宾阵呢跟子力呢要相互有机的配合。实际上呢，这种配合呢，在很多布局中呢，都能体现出来。我们现在来看一个这样的局面啊，这是在古印度防御中呢，经常能碰到这样的一种局面。那么白棋呢，把这个象呢从这个兵面外面呢走出去，这样一个局面。在这个局面中呢，白棋呢就是很讲究这种宾子的协调，宾阵跟子力的协调。那么他把这个象呢，如果要是在家里呢，他就不发挥作用。他把它走出去，再用兵呢来防守住来控制住黑格，这样子力呢根据这种宾阵的这种特点呢，或者在这个主要是在后翼进行这个战斗啊。所以这个宾子这个互相配合呢，在国际象棋的布局中呢还是非常重要的。在以前的这个战斗中呢，棋手呢不是很注意宾阵的这种配合啊。不是很注意宾阵的配合，比如说在这样一种布局中，我这样随便摆几步啊，这样，那么现在呢，
我们就可以看到呢，黑棋的布局呢比白棋要优越。那原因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象呢，它在兵链的外面啊，它叫协调，它叫子力，就兵阵的子力就协调作战。而这个象呢，它将来呢只能发展在这里，相对来讲呢要被动一些啊。现在我们举一个实战的例子，就是看看这个宾子它没有配合好啊，就陷入了一种败势。我们看一个在80多年前下的一盘棋啊，这个执黑棋的一方呢是著名的一个世界冠军，叫卡帕布兰卡，这是古巴的一个世界冠军。这个布局叫四马防御，四马防御。这一步棋看得很自然，但实际上它隐藏着一个比较狡猾的圈套啊。现在白棋呢没有识破这个没有识破卡巴布兰卡的这个计划，他很随手的退了这个象，或者说他没有识破对手的计划啊。拍错这样。现在呢，卡巴布兰卡呢，这步棋呢是授人以协的一个走法啊，巧妙的走法，把这个象呢彻底的关在这个王翼啊，彻底关在王翼。如果回象的话呢，他这个马交换马再前进，这个象就被压得够呛这样啊。这样呢，他只能先换马。这样呢，我们看到这个棋，这个马呢将要被换掉，而换掉以后，这个象呢被这两个兵关死。那么也就是说，他这个在布局的这个阶段呢，他没有忽略了对这个子力跟这个兵阵的这种配合啊，他把它关在这里。现在给白棋造成了这样一种战术的手段，这个结果是可悲的啊。主要是这个象呢，以后只能当一个兵士啊，只能当一个兵士。现在这个局面呢，这个象是彻底的出不去啊，除非他去弃很多兵啊，那么他这个棋呢，弃兵呢也就意味着失败。现在黑棋把所有的力量呢投入到不是在王翼，在后翼，在后翼只要开1条到2条线，这个棋呢就能结束战斗，因为这个象呢没有用啊，他这个象呢是活跃的。将来我们再往下看一看啊。准备把这个兵呢彻底压制，早晚能开一条线。把所有的力量投入到后翼，必定胜利啊！这时候骑兵也在所不惜，因为随着这个线路的开放呢，这个象的这个蹩脚呢就更显示出来了啊。随着交换呢，这个黑棋呢子力杀出来了，想活跃这象，但是这样少一兵啊，这个象呢还是没有活跃。这样呢，这个兵呢就往下前进，这个象呢很蹩脚，根本对这边战斗没有帮助，所以白棋就认输了。好，通过上述例子，我们可以看到，争夺中心、尽快出子和这个兵子的这个协同作战呢，是这个开局的这个几个基本原则。那么，为了便于初学者呢，更好的掌握这个开局的这个基本原则呢，在这里呢，我再重申
以下几点：一呢，就是要在这个开局的时候呢，不要轻易的用1、2个棋子呢从事不成熟的进攻。第二个呢，是要尽快的呢把这个王呢进入到安全的地带。第三个呢，就是不要呢为了贪吃1、2个兵呢，造成这个出子落后，因为这样呢很容易被对方击退，并且这个招致这个败势。第四个呢，就是要尽可能的给对方制造这个开局难题，尤其是要阻碍对方这个王呢进入安全的地方。